得到主你的悦纳。今天有情人的分享，这是非常的宝贵，求主你大大的重用他们，奉差遣在主你的面前所做一切的工，求主你赏赐，求主你悦纳，求主你纪念。我们将所有的事工摆上，谦卑在你面前的祈求，求主你怜悯。我们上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很好。好，我可以给到两遍。感谢大家平安。平安。咱时间已经到，就是咱要来敬拜咱的上帝。
我的心情啊，你着学了要互我，既然伫我内面的，你着学了伊的姓名。我的心情啊，你着学了要互我，毋通袂记得伊一切的恩惠。只是咱要来请敬拜团来带咱来学了。让我们一同起立，来敬拜。谢谢你，主啊，有时候就像悖逆的小孩，常常心是刚硬的，主啊，就求你圣灵还有这，使孩儿能够有柔软的心，使孩儿能够谦卑的、渴慕的来到主你的面前。主啊，愿我们能够放下一切的
因为我们知道在主里面有盼望，有喜乐，有平安。主啊，谢谢你，就求主你赐福每一个弟兄姐妹。谢谢主耶稣，奉主耶稣基督名求祷告，阿门。是
就是请咱来用新的界面来告别咱的信仰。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界是大的，也是头一个。第二个廿三节像是讲，你着听主比亲像家己，你身体的总分下。我用新的界面互你，就是你着三听，亲像我捌听你，你若着安尼三听，你若三听，竟然要对安尼知，你是我的学生。请坐。这是咱同心来祈祷。向阮的爸上帝，阮感谢阿罗你，阮对你的话中来得到更新，得到快乐。求你帮助阮，互阮一生简单倚靠你。你也做阮及时的帮助，甲阮的保护者。主你所赐的圣灵，也做阮的引带，勇敢为基督做见证。你所赐的平安，互来敬拜、服侍你的兄弟姊妹得到安慰甲喜乐。今仔日无法度来到你圣殿敬拜你的，愿你也亲自安慰因。这个世界是对你的嘴的话来建立，你的听也温情伫这中间。阮要因为遵守你的话来得到平安，求你帮助台湾这个所在的百姓，会当撇开在的束缚，互这的百姓。求你也永世代，互阮会当伫这个所在来学乐主你伟大的创造。求你甲阮同在，你着引带伫阮青年三马团体中间。互因真侪教会的标杆，活出基督的款式，特别也引带素人同学以及上本传道，伫服侍的道路上加添因快乐甲疼心，兴起福音伫因所受派的教会中间。这个祈祷，阮拢要摆咧伫你的面头前，愿你亲像看顾引带。阮来同心祈祷，拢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我都咱要请三马传信。我的心为你歌唱，我的灵因你高唱。你在你之心上，重新接受之前勇往。将我的眼光定睛在你的身上。即使我在惊涛骇浪之中，仍有信心和理想，将我的眼光定睛在你的身上，我一生。直到终点的江上，我的心为你歌唱，我的灵因你高唱，你的爱在我里面酝酿，随我。
眼光，定睛在你的身上，我一生要向着标杆直跑，直到终点的脚掌上。我一生要向着标杆直跑，直到终点的脚掌上。圣经，咱来看马可福音第8章11节至25节。法利赛人出去就辩驳伊，对伊求一个出自天意的神迹，是要试伊。耶稣心内大吐气，讲：即世代啥需求神迹？我实在甲你讲，我但无要用神迹，互即世代。就离开因，搁搭船去边岸。学生袂记得带饼，船内只有一块饼，以外无别项食物。耶稣警告因讲：恁着谨慎，提防法利赛人的教，甲希律的教以上。即时，咱要来请上恩发落来讲道，今仔要讲的是律例甲文件。看弟兄妹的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平安。那今天我的题目是律例与恩典嘛。这个题目开始的前面，我们要先来讲有关于认知偏差这个问题。认知偏差这个问题很特别哈，就是一般我们会来想什么是认知偏差。一般我们在听到认知偏差的时候，我们会在想，认知偏差这个好像现在文明人身上比较不会发生，因为我们都已经知道很多的知识，知道很多的背景，我们比较不会有认知上的一些错误或偏差。可是实际上是这样子吗？我们来看一下，其实认知偏差有3种。第一种呢，叫做刻板的印象。什么是刻板印象？刻板印象就是根据他人的属性来判断。那刻板印象不一定是坏的哦。比方说，我们先天上就觉得男生力气一定比较大，女生力气一定比较小啊，有的是对的，有的是错的。那我们会觉得说，原住民唱歌一定是比较响亮、比较好听。那就是我们会有各样的印象，那像是白种人就一定比较高，然后什么人就一定比较怎么样，我们就会有这样子的想法。那这样的想法有的时候是好，有的时候是坏，不一定。但是很快的刻板印象，它有可能会形成一种偏见。什么是偏见？偏见就是对特定的人或族群，它会有一些负面的情绪，会有一些负面的信念，或者是负面的预期感。那有负面的预期感呢，就会你知道吗？有负面的预期感，很多的时候，比方说我们会开始会有一些歧视。比方说，之前我的朋友啊，就是她嫁给一个黑人，然后她在他们家就遭到了很大的反弹。然后她爸爸知道她生黑娃娃之后，就跟她很长一段时间就处得不太愉快，就那一段时间都不提她。可其实。就是我们会常常会对，比方说我们遇到了新住民，我们遇到了各样的人，原住民等等，我们遇到各样的人，我们可能都会有一些偏见。我们遇到了不同的人，我们可能会根据，比方说听过他的消息，听过他的事情，我们都会有偏见。而这些偏见有时候有时候来讲呢，是因为我们的知识造成的。比方说，我们之前
在读圣经的时候嘛，我们到神学院开始在读，老师就跟我们讲一件事情：你们去看传道书，第一件事情会想什么？啊，这是所罗门王写的。那所罗门王，我们就会我们的脑中就会想象高大上，充满智慧。可是传道书有写说一定是所罗门王写的吗？没有嘛，只有写说是某一个王嘛，那个王很厉害这样。所以，但是如果你脑中一开始就植入是所罗门王写的，你就会把传道书当成是一个智慧中的智慧的书，懂吗？就是我们偏见有时候反而是受知识、智慧或我们累积所影响的，这就是偏见。那偏见会造成歧视，偏见、刻板印象，它会给人分类，什么人会在哪一类？所以对拥有某些特征或身份的人呢，特定对象的人，他会给予什么比较负面的对待？这个就更常见了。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们可能会去歧视或者是鄙视一些人，而这些人其实并不一定比我们差，甚至比我们更好。可是我们就无形之中把他们区隔了，像是我前面讲的男性、女性，或者是新住民、原住民等等各样的族群，我们就无形之间会替人做一些区隔。那所以呢，同样的，我们可以去想一下，为什么有一些人会被人区隔，会被人排挤？然后呢，排挤这些人的人，他还觉得我自己才是有道理的，这些人就应该被排挤，应该被歧视，他觉得自己才是正义的一方。这个情况很多。排挤人的人为什么会觉得自己是对的？这个情况变成了一个二元化的社会哦。二元化的社会像是耶稣的时代，就是很明显的这个社会，就是一个二元化的社会。希腊的社会就是一个二元化的社会，怎么分呢？犹太人他们就在分什么？洁与不洁，洁净跟不洁净的社会，这就是一个 M 字形的社会哦。M 字形的极端就会变成黑白的对立。黑白对立就是你要嘛就跟我一道，不然的话嘛我就仇视你哦，你就跟我敌对。他会要别人选边站哦，这是很麻烦的。所以耶稣他有对法利赛人做提醒哦，什么东西才会使人不洁？是你嘴巴进去的吗？不是嘛？因为那时候有马可福音第7章写什么？就是门徒们饿了就拨那个麦穗吃啊，就没有行洗手礼啊。法利赛人就你们这个没有行那个礼是不洁，可实际上是这样子吗？嘴巴进去的会不会使人不洁？实际上是那些耶稣不是指责法利赛人，你嘴巴出去的那些口传的律例，反而是置人于死的律例嘛，这才是使人不洁的哦。来，我们来初解一下法利赛人哦。法利赛其实一开始的意思哦，就是分离。什么是分离？分离就是为了保持纯净、纯洁，他要跟俗世啊、要跟俗世或跟这个世界做区隔，因为我们是神选的子民，所以我们要跟俗世之间做一个区隔，他是要保持一个好的距离的人。但是呢，这样子会产生什么？这样子其实会产生一个对立感哦。这个情况从哪时候开始？从新约的第二圣殿被毁后开始，因为那时候被毁后，第二圣殿嘛，被毁之后开始了第二圣殿。被毁之后，他们不是圣殿被毁，然后被掳到巴比伦，然后之后赦罪他们，让他们回去，对不对？回去重建第二圣殿。重建第二圣殿时期是尼希米、以斯帖他们就开始重立律法，他们就醒悟到他们错了，他们不该跟那些迦南地的人通婚啊，不该那么的不洁净，所以他们要分别出来，他们要重新的血统上纯净，他们在各方面的仪式律例上就很大的强调，所以他们就重拾了圣经跟律例，这个其实是好的哦，他们的利益点是好的哦，他们强调以圣经为本是好的，而且那时候强调以圣经为本，还有后来先知道马基亚书之后就没有再发预言了。所以人们的目光就全部都看向了先知的书，从摩西五经一直到先知书信，就变成了他们唯一可以看的东西。所以那时候开始强调圣经为根源，开始发展出一大套的律例出来。结果呢，产生了什么？律例的条文越来越多，捆绑人越来越多。
利益原本是好的，但是后来变成辖制的。所以到了新约时代，耶稣他开始推动的运动是什么？你真正活出律例，你其实应该是要爱嘛。所以新约在强调的都是爱，所以就变成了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新约也是二元对立，但这种二元对立是律法跟爱的二元对立，对不对？所以新约里头法利赛人被讲成什么？我们听到法利赛人，我们的印象一定不好嘛。你喜欢法利赛人，那公司你是法利赛人是在讲什么？就是在讲你是一些执迷于人定的口传的一些规条，但是呢，你却忘记了神的爱，这个就是法利赛人，这个相信我们知道。然后呢，这些法利赛人他们分结与不结，他们跟不结的人都不在一起，他们的心是刚硬的。但是耶稣说，人的心是肉做的，他与罪人同在。特别是你去看那些福音书里头的章节，他很多的时候是跟当时社会背景认为不洁净的人在一起。所以说，很多人都不了解他们。其实你知道吗？法利赛人跟耶稣一开始的关系是好的。我这样讲，大家可能会很讶异了。而且法利赛人一开始，很多人是在追寻，或者是追求，或者是寻找耶稣，或者是希望获得耶稣认同的。这样讲，你们会不会吓一跳？其实是真的。可是呢，耶稣却一直的挑战他们，但是他们很多人其实是改不过来，所以才渐行渐远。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有跑掉吗？好像跑掉了。好，我们就快速看一下，这是犹太公会哦。那个我们这边图跑掉了，刚刚没注意到。有撒都该人跟法利赛人，那时候的祭司公会组成是撒都该人跟法利赛人组成，然后还有平民的长老。图跑掉，我们就直接下一章。我们下一章来讲就好。来，撒都该人这边呢，撒都该人比较少听人提到，大家都听到法利赛人，但我们撒都该人跟法利赛人其实要简单讲一下。撒都该人跟法利赛人其实是相对立的。撒都该人是什么？我们常听到就是祭司头嘛，就是定耶稣的其实是以撒都该人为主的哦。什么意思呢？就是撒都该人呢这一派呢，就是以摩西五经的律例为主，他持的就是摩西五经的律法。法利赛人呢这一派呢持的是口传律例，他认为呢不止摩西五经，后面的所有旧约的这些经典，就是希伯来圣经的这些经典呢，你都要持守。他讲到了很多东西都要持守。那赛都该人他的成文律法就摩西五经，文士呢律法师就是法利赛人，他的是口传的律法。然后撒都该人他是当权派，他是亲外邦人的。什么是亲外邦人？我们都知道那时候不是被掳，然后回归之后你开始允许你建第二圣殿嘛？但是被掳回归你还是被殖民者，殖民者有没有允许你立王？没有。以色列有没有王？没有。以色列灭国之后就没有王，那当权派变成谁？变成祭司啊。当权派变成祭司嘛，但是祭司的权利谁给的？他上面还有波斯人，之后希腊人，之后会变成什么罗马人，对不对？他头顶的上司一直在换人，所以他有没有亲外邦人？他一定要亲外邦人啊，因为他的权利是外邦人给他的，所以他亲外邦人哦。这就是祭司头、祭司长这些人都是亲外邦人的。好，但是法利赛人呢，他是这样子吗？他是排斥外邦，所以你去看尼希米记，你去看以斯拉，你去看以斯拉，它里头讲的是什么？以斯拉其实讲的有点残，他第7章以斯拉到第7章以斯拉才出场嘛。第7章开始以斯拉统治那犹太地之后，他是把外邦的什么，你有跟外邦通婚的，你全部都要被革除，除非你怎么样？除非你跟他斩断关系，给他钱或什么什么，你要先修书把他赶出去。这其实当时有点残忍，但没办法，他们为了要洁净他们做出了很大的一个很残忍的决定，要净化洁净那一批所以排斥外邦跟亲外邦两批变成这样子。所以祭司有他的特权，他特权来自外邦人，他的头那他又掌管了什么？很多的，他又掌管了圣殿。那文士、律法师跟法利赛人还是有一点差别了。文士、律法师就是解经者嘛，
比方说我在犹太会堂里头去教人圣经等等，我去解圣经，这就是法利赛。那这个就是文士。但是我出来之后，这些人，我既然在教这些，我心中就有信仰，这个就叫法利赛党。我就是宗教上的，我去做这些仪式的，我就在生活上各细节我都在做。我不一定要会解经，我也可以做法利赛人，只要我在各方面都持守这些律例的，我就是法利赛人。这样懂意思哦？就是文士跟法利赛人还是有一些区别，但是文士跟法利赛人是彼此是相连在一起的哦，就是持守这些律法律例，洁净自己，完全不跟外邦有亲近，然后各样的礼俗礼仪完全都持守了。那其实文士一开始是正向的，因为被掳之后，他必须要去做这样子的正向的态度，所以他算是被掳之后的一束光了。因为之前我们都知道南北国为什么会亡国，就是因为太混乱了，都拜假神，都拜巴力啊，都拜基列，都拜这些假神哦。那所以他们被掳之后真的痛到了，所以痛定思痛，他们就做了4个决定哦。第一个，他们心痛到了嘛，他们信仰上要认真回归耶和华信仰，不要再拜其他外教异教的神明了。第二个是距离，圣殿已经变得很遥远。在耶路撒冷呢，是犹太人是遍居在各地方嘛，像是之前分了10个支派10个国，以色列人都还要每年跑到圣殿来朝拜，那这耶路撒冷在南边，这很难嘛，所以各地成立会堂，各地的人都成立会堂，文士就兴起了，因为文士就教人家什么是律例，什么是律法，所以各地成立会堂，大家都很认真的去学圣经，就像我们教会到处成立，大家都去教会去敬拜去学一样，他们也是依次都到教堂去学律例哦，所以很重要，各地成立会堂，所以文士就越来越重要。然后语言的沟通，希伯来渐渐没落，希伯来文大家都看不懂，大家都口语都讲亚兰文的，所以希伯来圣经变成没人可以懂，所以文士就很重要了。再来第4个，已经没有预言了，上帝400年都没有再发预言，那怎么办？他们是不是目光只能看向圣经？目光只能看向圣经，又看不懂，那文士就很重要，因为他要告诉大家圣经是什么。所以被掳后的信仰要去重新的建造，他的目标就是促使每一个犹太人，他都要懂得律法，而且要完整的保持着。所以这个利益是好的哦。但是重点来了，如果我们把律法写成很详细的一些规条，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情？详细的规条哦，其实我们都知道，像是在座就有司法官退过来的哦，那你就知道律法写成规条哦，那个定那个法律，你知道法案是非常难写的，对不对？法律你会觉得为什么去看法律哦会写那么复杂？其实是应付人的，因为人就会去钻漏洞。你就得把法律修得越来越满，你法律修得越满，人是不是越难适应？你觉得在座的我们，就像我们底下的人，我们有多少人懂得法律？坦诚来讲很难，对不对？所以他们为了保存律法，反而使得律法越来越难了。一般民众有没有办法做到？除非你是像文士或法律赛人，真正懂的那些学士者，否则一般民众根本没有机会懂。他们就只能被区隔成不洁的人，他们有心，但是无力，千古难题啊！这个听说我爸爸有提供过解答，但是重点是来，如果今天女友问你这个问题，我与妈妈掉到水里，你要先救谁？这个大家都听过不知道 N 次了，但是答案是重点吗？我们要想一下，答案是重点吗？为什么这样问？答案是不是重点？重点是女友为什么要问你这个问题，这个才是重点嘛。我们听到这个问题，我们脑中绝对不要去想我要怎么回答他，绝对不是要回答他说我妈会游泳，绝对不是要回答这种事情哈。虽然我妈真的会游泳，绝对不是要做这种回答。我们是要去想，为什么女友要问我这个问题嘛？就像是文士、法利赛人，连施洗约翰都去问耶稣，你到底是不是弥赛亚？为什么我们常常看到圣经里头写法利赛人、文士这些人不断的去问耶稣，不断的去试探耶稣，不断的跟耶稣说：“你可不可以行个神迹给我看？”为什么他们一直要去问？
我们脑中里，如果我们对法律上的印象很坏，我们直接就觉得说他是在讨厌耶稣，才故意要这样子，对不对？我们就撇开这些既定的认知偏差，为什么他们要去问？他们就想要求神迹啊！我们直接看字面的意思，他们就要想要求神迹，对不对？他们就想要求解答。为什么连施洗约翰都想要求解答？我们要想的其实是这个问题。所以回归来讲，因为律法已经走入死胡同，连法律赛人一些比较先知先觉者都知道说，几百年来我们形成的这个律法已经走到死胡同了。他们甚至连安息日什么事都不能做，他们连吃饭连走路的步数都要算，我只能走几步路。他们自己也知道有问题了，可他们知道有问题，他们解不出答案，他们怎么办？比较富裕的法律上其实都是平民哦，律师才是那些贵族哦。那些平民怎么办？平民就只好几个地方就放一点食物，这样子我就可以在几步内拿到食物可以吃。一般人有办法做到吗？一般人根本难以做到嘛。那你觉不觉得这太夸张？他们为了遵守律法真的很辛苦，法律上也很辛苦。所以当法律变成了规规条条，就产生了真的很大的问题。所以法律上为什么也想找答案，就是这个原因。法律赛人，我们刚刚都看到经文，法律赛人出来问耶稣，求他显个神迹给他们看，想要试探他。的确是想要试探他，因为他们要找答案嘛。法律赛人其实之前一直想要找寻他是不是弥赛亚，因为他们心中渴求嘛。不要以为只有不要以为只有贫穷人或者是一些孤苦无依者、受压迫者渴求，所有的人其实心中都渴求弥赛亚的出现。以色列到现在还一直在等弥赛亚的出现，我们不可否认这个事实。所以大家都在渴求真的弥赛亚，但是耶稣怎么回答？重点不是这个时代有没有神迹，有没有先知。耶稣，我们要去看第一句话，耶稣是怎么做？耶稣心里深深叹息，然后写什么？他就离开了他们。其实大家可以等等一个小作业，可以回去看一下马可福音第7章跟第8章。这7、8章其实很关键，他在讲耶稣从马可福音一路下来，耶稣跟法利赛人有很多次的打交道。7、8章是关键，耶稣离开法利赛人的关键。这里第8章这边耶稣其实算是离开法利赛人，心中认定要离开法利赛人的关键。为什么耶稣要离开法利赛人？就是你们没救了，为什么他会有这样子的想法？我们很快来看一下7、8章，因为这是回家作业，所以我很快的过去就好了。那我视力不是好，这个画面好小，我们努力看一下。那个7章耶稣的认真训诲法利赛人，他讲什么？7章一开始我们看到，刚刚有讲门徒那个多稻穗没有洗手被念了，对不对？被法利赛人念，耶稣就斥责法利赛人说：“你们还要固守这些陈规，你们要口里进去的不能伤人吗？出去的才能伤人，对不对？”然后说，耶稣引用以赛亚的话来训责他们，说：“你们是守人的传统，却忘记神的话。”所以耶稣就离开他们到8章13节。这时候耶稣开始转往外邦走，他先往西罗推顿去嘛，对不对？然后第一件事情做什么？是不是有一个妇人，12岁的小女孩被鬼附？主啊，请你帮助我啊！我宁可。那时候耶稣对西罗推顿的人很排斥嘛，这个圣经从以西结书很多本书都在骂西罗推顿的人啊，说你们就是专门欺压犹太人啊。耶稣看到那个西罗推顿的妇女超不爽，而且她是贵族啊，怎么骂呢？我宁可给狗吃，也不要给你们这种那个压迫人的人吃。那个妇女怎么讲？就算是狗也吃主人的碎渣子啊！外邦人其实的信心还比较大，比这些法律赛人的，所以耶稣就救他女儿，他女儿就12岁的女儿，耶稣都没有到现场，你女儿已经获救了，他回去，他女儿从床上爬起来，
不简单。我说的不简单是他真的很有钱，因为你去看圣经，有几个人有床的，有那个所罗门王有啦，圣经里头写到有床的人不多，因为那时候的人都是席地睡的，用外袍披的，他非常有钱哦。所以，好，这题外话哈。所以之后呢，耶稣去也是耶稣开始绕你会发现耶稣的路径绕来绕去，都是在外邦人，开始转往外邦人去了，去医治聋哑者。然后给4000个人吃饱啊，然后之后又到之后就遇到加利利湖的另一边，又被法利赛人他们堵到，为什么？因为他们法利赛人被他们骂一顿，所以又跑去堵又遇到耶稣了，赶快去堵他们，拜托行个神迹给我看。法利赛人就在求神迹啊，就在等弥赛亚啊。这世间哪有什么神迹呢？耶稣就深深叹息的离开他们，因为耶稣要的是他们的信仰，而不是要他们的规条嘛。好，结果再来呢，耶稣走到伯赛大去医治那个青梅嘛，瞎眼的嘛，然后在船上行的途中，他对门徒说什么？说那个论孝嘛，你们要离开什么法利赛人跟希律的孝，你们要其实马太福音是写你们要离开法利赛人的孝跟撒都该人的孝，其实撒都该人的孝跟希律的孝有点接近等等会讲到。所以呢，7章24到39，你会发现耶稣行了3、4种神迹都是他先前行过的。他在外邦人这里又全部再重行一次了。他已经把他的目光从犹太本地人转到外邦人身上，已经离开法利赛人，这其实是他离开法利赛人的一个关键那门徒很好笑，门徒说什么我们只剩1块饼，耶稣你是不是因为没有饼吃啊？你们离开法利赛人的孝是不是因为没有饼吃？你们不能怪门徒笨，因为你知道法利赛人那时候遗留下来的传统深到什么地步？你们到外邦去一定要自己备食物，因为外邦人的食物不干净。你们不能吃，你们要自己备食物你们会不会觉得这个很好笑？可是一点都不好笑。当时的情况，犹太人守律法已经守到了极致，你们出去之后连到外邦买东西都不行，只能喝水，都不能吃他们的东西，怕掺到律法上有规定不能吃的。你想想看，摩西离开埃及地的时候，猪肉是那个不能吃，为什么？埃及养猪其实原因就很简单埃及大量养猪，结果后来这些要跟埃及人分别，叫做分别为圣，叫做分别。分别这个概念就一直流传，一直深入到人心里头。以色列人已经分别到自己都忘记一些基本的条规，变成死板的人，非常死板的人了。耶稣说什么，他们还在想着只剩1块饼怎么办，所以很辛苦。前面讲的撒都该跟希律的孝，这个其实可以很快过去，因为我们主要讲法利赛人，就是现实。什么是现实？现实呢，就是撒都该的孝，就是撒都该人他们根本不相信永生，他们根本不相信永生来世、鬼魂、天使，他们一律不信，他们只相信 cash， 他们就相信钱而已他们真的不相，他们神迹什么他们都不相信。他们脑中就只有现实，现实世界，他们头顶有上司，外邦人，手里数钞票，来圣殿，特别是外邦人这不是我本族的，我还提高钱，我还给他多收税，耶稣还去翻桌，对不对？他们就是很现实。希律呢也很现实，你如果是你弥赛亚，我接待你你不能行神迹我鄙视你，赶走，钉十字架。就是这样子，他们的孝就是现实。法利赛人的孝是什么？法利赛人的孝叫做假冒为善。什么是假冒为善？我们可以看到，我们都听过那个故事。我们在我这样形容怪怪的，反正法利赛人呢，我们可以看到图画。法利赛人在庙堂中，在哪里？他一定是高声祷告，而且做很长的祷告。耶稣说我们祷告要短，对不对？简短求到就好。他的祷告一定是又臭又长，而且站在庙堂之中，
而且讲得很大声，生怕别人不知道我多了不起一样。相对的那个税吏啊，他被别人看不起，因为他是负责抽税的，他到旁边说：“主啊，求你恳求我这个罪人。”你觉得谁才是真正的忏悔在祷告？就是假冒为善哦。另外一个是自以为义哦，这其实意思一样的。耶稣他刚在会堂训斥这些法利赛人，他才刚离开会堂，一出来门口有一个瞎眼的，耶稣就医治了他的眼睛。法利赛人立刻说：“今天是安息日哎，今天是礼拜六哎，你居然医治人了！你安息日是不可以做工的。”他看到神迹没有？他看到了，但是他已经看他的眼睛被偏光镜带了一层偏光镜，他根本忘记了耶稣已经行神迹了，他只看到耶稣礼拜六做就是安息日做了不该做的事情。你就觉得很夸张，神迹在他眼前发生，他去追究耶稣礼拜六的居然是在不该行的时候行神迹，他们已经倒果为因了，这就自以为义了。所以产生的问题就是犹太人在实践的时候，这些律例已经太权威了，他没有给听者一点点的想象空间，所以他们以为我是在高举圣经，可是实际上他已经把圣经给消灭了。圣经真正要传达的意思是什么？是你为什么要你分别？那摩西教导这些奴隶连字都不是，什么都不懂，当然就直接用律例等等教导他，你就不要吃猪肉，你就不要干嘛干嘛。结果他们就把它刻成了死板的条例。摩西是要他们分别出来，要以色列人分别出来，不要信奉迦南的神，不要干嘛，这才是真正重要的核心。可是他们却把它当成死板的规律，而真正的要去爱人、爱邻舍、爱人如己，他们却反而忘记了。这是很可惜的，属灵的含义都被消灭了。所以呢，当耶稣开始推耶稣的教导，为什么会吸引百姓？马太福音写说，对比之下，文士的教导就显出他的面目。因为文士的教导只是使人被捆绑，永远文士的教导有没有人能够持守？这位做不到嘛？做不到，对不对？我根本就做不到。但是呢，耶稣的教导告诉你，人的吩咐，你不是要去守，你是要守的是神真正的教导。所以说 ，religion 是宗教，宗教常常会把别人变成什么？好像一套电脑，我们要输入各样的条款才能达到神的要求。律例就是使用说明，要如何达到神的要求的使用说明，就是 do it, don't do it， 我要做什么，我不要做什么，这是律例。而实际上真的是这样吗？其实真正的信仰是什么？真正的信仰，我记得我上一次来在讲，真正的信仰是建立关系。真正的信仰其实不是 religion， 是 relation。建立关系是跟神建立关系，是你去相信神，这个关系就会带来一种恩典。恩典就是接纳、接受跟享受。接纳就是我相信神接纳我，所以我接受神接纳我，而且我享受这个接纳，这才是真正的恩典哦。我们最后用一个撒玛利亚人的故事，这故事其实我5月的时候在那个台南大荣教会的妇女团契，我跟他们说，好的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哦，我跟他们讲什么是认知偏差，那我跟他们说这个是回家作业，但是这个作业非常难，看你们能够看得懂吗？因为我没有跟他们讲，我跟他说这是回家作业，这个其实非常难哦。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应该是我认为啦，我看耶稣的比喻里头，所有的比喻里最难的一个比喻，就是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可这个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出现，如果去 Google， 它的排名是浪子回头第1名，第2名就是他。他理论上应该是最简单易懂才会被排到这么前面，对不对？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可他其实却是，我个人认为它是比喻里头是最难的比喻。我们简单来看一下。首先呢，有一个律法师，就是文士，他来问耶稣说：“老师，我要怎么样才可以得到永生？”我们都
我听我前面讲，我就知道说，他不是真的要试探耶稣，而是他是真的要来追寻耶稣的道理。老师，我要怎么样做？律法上写的是什么？耶稣问他，他说：“你要尽心尽力爱主你的神，然后又要爱邻舍如自己。”耶稣说：“你回答的是，你就这样去做，就可以得到永生。永生就是跟神建立连接，对他们来讲。那个人要证明说他已经懂得耶稣的道理了，他想要耶稣称赞他。他说什么呢？谁是我的邻舍？这句话，10章29节，这句话路加福音10章29节非常的关键。接着耶稣就说了好撒玛利亚的故事。我们简单的来看一下这个故事哦，我快速的带过去。有一个人落到强盗的手里，然后他被打得半死，丢在路上。第一个经过看到他的人是一个祭司，衣着光鲜亮丽的祭司。好，但是看到他有没有施怜悯的心？没有，就这样子走过去了。第二个利未人，哎呦，这个人离他远一点，避免出事，又走过去了。唯有第三个经过的是撒玛利亚人，他过去了，动了慈心，然后呢替他包扎伤口，用酒、小煮等等，送他到一个旅店，请店主照顾他，还给银子，说如果不煮的话，我回来再补你。这故事很简单，听起来真的很简单，就3个人：律师、利未人、撒玛利亚人。耶稣就直接问这个文士：“你叫我老师，我就直接问你，这3个人哪一个人是落在强盗手中的邻舍？”这句话给了10章33节，这句话给了文士极大的冲击。我等等会讲为什么这句话这么短，会给他极大的冲击哦。他说是怜悯他的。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永生。那时候我们都知道撒都该人不相信永生，是法利赛人和撒都该人是仇敌哦，就是对立，两边在对打哦。法利赛人相信有永生，相信信仰就是追求永生，相信你要得着这个信仰。好，永生就是信仰所当行。好，他们来问信仰，问信仰的话，一定是选了2节嘛。第一个是你要爱神，第二个是你要爱人。你要爱神，听起来跟你要爱人，来，为什么是后来他们为什么会辩论你要爱如何爱人？因为爱神是很空泛的嘛。我们都知道神无所不能等等，但是神是空泛抽象的对象，所以我可以很轻易的讲我要爱神，因为它是精神寄托。但是如果实际上你要去爱邻舍，还有外处逼哦，我的邻居我很不能理解，我邻居我就很讨厌啊，他就是很古怪啊，我的隔壁同学我就很讨厌他，他常常欺负我，那我爱得下去吗？可能我坐我隔壁的我就很讨厌他，只是我都不敢讲出来，我要爱得下去吗？如果有实际的寄托对象，就真的很难。所以呢，路加福音这里讲的就是症结的重点了。然后法律，所以说就变成了表面上是好邻舍的议题，谁是我的好邻舍的议题。但是呢，耶稣却告诉他，其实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是法律上自以为义的议题。这个经文出现在29、33跟37这3节哦，可以仔细再去看一下，为什么是自以为义的议题。我们先来看法利赛人他受到了3重非常大的冲击哦。第一重，他是怎么问的？谁是我的好邻居嘛，对不对？他问耶稣说：“谁是我的好邻居？”耶稣怎么回答他？这3个人谁是你的好邻居？我是谁的好邻居？大家看得出来这有什么不同吗？如果你回去看29节哦，谁是我的好邻舍？结果到这里，耶稣问他：这3个人谁才是这个被欺负的人的好邻居？我是谁的好邻居，跟谁是我的好邻居是完全不同的概念。所以我们从经文直接看，你很难看得出来那时候
经学士他整个人的错愕跟惊讶，耶稣整个改变了他的问题，让他懂得说，法利赛人，我行的律法能不能够救人？只能够使人行不出来，对不对？我的律法只能使人行不出来吗？法利赛人变成了别人最难相处的邻居，他要求别人要做这些，否则就不配成为他的邻居。你看，你礼拜天你多走路了，你不结，你不是我的邻居。我要求你要这样子做，要这样做。可是耶稣告诉他，你要去做别人的好邻居，这是完全不同的概念。所以我们看这么简单的故事，第一种法利赛人的脑海里就整个印象完全颠倒，这整个是不一样的故事。再来第二重，这个字很小，为什么呢？因为我只要凸显几个人。第一个祭司，第二个利未人，这都撒都该人嘛，权力的掌握者。法利赛人心中一定在想：老师，你终于要认可我了吗？他希望的是什么？第三个就是我，第三个就是我，第三个就是我，对不对？祭司走过去了，这个我讨厌的。利未人哦，这个撒都该人，这些都是我讨厌。就只有我们法利赛人在当时的法利赛人在社会上其实是非常受到尊敬尊崇的。第三个法利赛人终于要轮到我了，结果你知道耶稣说了谁？撒玛利亚人，你知道吗？撒玛利亚人是法利赛人最斗争的对象，因为祭司跟利未人是撒都该人，他们亲外邦人，就撒玛利亚人排斥外邦人，就法利赛人排斥外邦人，为什么？他们要洁净自己，他们要净化，他们超讨厌一切。撒玛利亚人，他们就等于是他们眼中的杂种，跟别的民族混居的杂种。他们非常讨厌他，结果他得到的不是耶稣的奖赏，而是耶稣的讽刺。一个杂种这样的行，第三个不是在讲法利赛人，是在讲撒玛利亚人走过去了。他要这个文士回答，谁才是真正的好邻舍？经学士差点答不出来，只能讲怜悯他的，连撒玛利亚人的名字都讲不出来。只能讲怜悯他的人，这对他的冲击是极大的。这是一个很特别。还有第三重哦，我们可以想一下，为什么祭司跟利未人会这样子想？祭司、利未人他们被神分别出来，衣着光鲜亮丽，分别为圣。祭司要穿以弗得，然后离开圣殿之后，他们是穿亚麻长袍，要洁净自己，然后每天都需要沐浴。利未人也是被分别出来，而且各样的饮食各方面是非常注重。他们看到这些肮脏邋遢者，他们根本是不愿意靠近；满身血污者，他们根本不愿意靠近。他们会去管你的处境吗？根本不会，根本不会低下头来看一眼。而法利赛人其实，他虽然说施有爱心的平民，可是他其实真的好比较好吗？也要看好不了多少，也要看时间哦。时间的关系哦，所以我们讲到这里，我刚才发现我们时间到了。来，我们现在来唱这一首回应诗哈。来，为什么我们会接这一首哦？我来跟大家讲一下哦。其实这首诗歌很特别啦。我们刚刚最后会以撒玛利亚人来做结束哦，是希望大家都可以成为一个好的撒玛利亚人。而实际上我们都知道，神跟我们之间的关系是怎么样？神跟我们之间的关系是亲密的，是直接的。可是呢，如果我们没有这一层认识的话，我们只想着说我们拿圣经的教导去教导别人，那很可能我们就会被条例所吸引。我们认为说啊，圣经里头讲说什么就该怎么做，我们就变得很拘谨。而这个拘谨呢，会反而是间隔了我们跟神的关系，而且变成我们不知道怎么去爱别人。所以最重要的是，刚刚经学士讲的两条，第一条是什么？要爱神，先有爱神的条件，之后才去爱人嘛，对不对？所以第一条我们千万不要忘记，之后才去爱人。所以这是先决条件，我们要学会在神里头谦卑自己，单纯的顺服。
之后呢，把心转向以神的心跟神的怜悯，像那个撒玛利亚人动了慈心，这句话耶稣也常用，动了慈心去爱别人。好，让我们一起来唱这一首。我的心切切心慕你。我的心切切心，我的心全都要听我的心，心如你心我心，所爱我因我来明白你。低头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今天我们了解了我们彼此之间，可能因为我们的背景、我们的学识、我们生活的处境、我们的家庭，所以我们会有我们自己的认知，我们会有自己的了解，我们会有自己的偏见存在。主啊，恳求你修正我们的目光，使我们信仰单纯的与你连结，既有与你连结，了解怜悯与爱人的心是从你而来。学习耶稣基督你的心，做一个怜悯者、公义者，做一个爱人者，诚心诚意的去关怀人、去爱人，而不是受律法、受一大堆的教义规条所阻挠。这样子的话，就算是学习了再多，我们也会变成了新的法利赛人。主啊，我们学习圣经是为了更了解你的话语，为了更亲近你，而不是为了去辖制别人。主啊，恳请你将你的话语，将你爱人如己的律例刻在我们的心里，使我们知道我们要的是跟你建立关系，而不是被律例所捆绑，用律例的眼光去看待别人。主啊，恳请你柔软我们的心，去看别人为善，去看别人为好，去看到别人好的一面，也去看到如何去爱人。主啊，我们在这里线上祷告，都是奉主去基督你的名求，阿们。这是咱要来做经历分享吼，就是咱门徒训练的5位学员吼。这个咱请陈敬慧、欧润君、洪义文、洪义熙，还有严玉文、严立芳，请。
觉得门徒训练就是要了解圣经中很奥秘的一些知识。觉得是可以重新亲近神来变现神的方法。我觉得门徒训练是要去钻研圣经，然后从中获得灵命知识上的增长。我觉得门徒训练是在学习圣经的教导，会研究很困难的接触圣经。然后一开始有人门徒训练就是一些可能会上一些课啊，或者是会就是读圣经，就是结经，然后或者是教一些圣经的知识，就是教导。这是我一开始对于门徒训练、听到门徒训练这个词的想法。我觉得门徒训练是要更加明白神的心意，并愿意与神的审判。我觉得是可以了解自己与神的关系，然后学习与神建立好的关系，并且可以更认识神，学习跟神顺服聆听神的声音。门徒训练就让我重新认识到怎么样才是正确的与神的关系，并透过老师课本，让我可以一步一步的恢复与神的这个正确的关系。我觉得门徒训练是反思自己的过去，然后改变自己跟神有更亲密的关系。我觉得门徒训练是一个生活中间的一个操练，然后是可以更认识自己，然后更认识神，然后对于自己的一直以来的信仰是有调整，然后有一些操练跟练习的。学做主的门徒就是要学习主耶稣的样式，并且要去传福音。我觉得是愿意付出代价与神保持更好的关系，例如顺服他的旨意、教导跟信仰。学做主的门徒就是要先放下自己的想法，与神建立关系后，让神透过自己来完成他的计划。学做主的门徒就是不断学习、不断调整自己的过程。对我来说，学做门徒就是要学习基督的样式，然后可能会付上代价，然后要背上自己的十字架，然后跟从上，还有跟神他的步骤、他的计划，然后跟他所要为我们预备的，去学习他的样式来胜过生活。未来我对自己的期待就是对神的关系可以是只是3分钟的热度，而是可以持续的跟神建立关系。希望自己可以与神的关系可以不断的成长，然后不要忘记自己与他的承诺，然后学习顺服他，来经历见证他，也成为他中心的部分。对自己的期待是能够与神维持那个持续的个人的爱的关系，并且能够听到神的计划，然后去完成它。未来对自己的期待就是把自己的见证分享给更多人。在门训之后，对于自己的期待就是不只是在门训的这段时间能够跟神有好的交通和亲近，也希望在未来就是不管我们在什么样的地方工作啊，或是生活时候，也能够带着基督的样式，然后持续跟神保持良好的沟通跟交通，然后调整自己的生命跟步调，然后为主做见证，然后让光发光。谢谢，谢谢大家。我们刚才有门训的同学很简单分享了。
很简单，分享了他们在这过去的这个时间里面，他参与门徒训练，他从他刚开始对门徒训练的那个想法，到他完成了以后，他的自己的一个回应，跟他对他未来的一个期待的。然后我们现在会邀请他们每个人会简单讲一下，在这个半年的时间里面，他觉得最难忘的一个经历。我们先请玉芳。那我就分享一个在参加门训的过程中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情，就是在劳动节的前一天的星期日，我们每个人要带着大概8罐的茶跟一些更新的周刊，然后我们要出去到教会附近去发这批茶跟传单。那在发的过程当中，当然就是有一些是被拒绝的，然后有些人是接受的。那其中，当我们走到一个槟榔摊的外面的时候，素兰姐就问我说要不要去发。那当下我心里其实很犹豫，然后也很想拒绝，对，因为我觉得里面的人看起来很可怕。对，然后那果然就是我们就去发了。那刚开始在跟他接触的时候，就是他也就是持续的在做他的一些事情，就是并没有非常理我们，就是有点对我们不理不睬。但当我们说我们是附近教会的人的时候，他就突然态度就是大转变，然后就是愿意跟我们有眼神的接触，然后也愿意听我们在讲什么，对，然后甚至在最后离开的时候，他们比我们更早跟我们说耶稣爱你，这就是我印象最深刻的一件事。好，谢谢玉芳。玉文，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们要去发传单，然后因为我本身比较害羞，所以每次去发传单我都觉得很可怕、很紧张。然后在第一次发传单的时候，接着素兰姐就叫我们就是拿自己觉得你可以发的张数，然后那时候就拿了3张。后来素兰姐又说就是加添就是神给你的信心，觉得可以发几张这样。然后我就又拿了3张，所以我总共拿了6张。我就想说完蛋，不知道发得完发不完。没想到素兰姐又说就是每个人又再拿5张，所以我总共拿了11张出去。然后我就带着非常紧张的心情就出发了。后来就没有想到就是虽然也是中间很多被拒绝的，然后最后1张也是发得非常辛苦，就很难发出去，但是最后还是全部发完了。这是我印象最深刻的事情。谢谢玉文，本轩。好，那我分享也是在发传单的那个事情，就是因为就是蔡长老很常分享，他们以前小时候就骑着脚踏车出去，然后就很随意的就可以这样子传福音，然后那个时候听到的时候就想说，我们这个时候这个时代绝对不可能，应该没有人会理我们这样子。然后就第一次素兰姐就突然说，我们今天要发传单哦，然后我就吓得快要死掉了，就是我想说这个根本不可能的事情，我们怎么可能要出去发传单？然后其实我也不太敢跟陌生人讲话这样。然后那时候就是2个人一组，然后我记得我第一次好像是跟玉芳一起一组，然后我就一直在旁边偷看他怎么跟陌生人讲话，然后我就把他讲的话全部背起来。我就学他讲话，然后我也不知道我在讲什么，然后看到第一个人，然后我就学着他把全部的话讲出来，然后那第一个人刚好就很好的有收下我的传单这样，然后虽然后面也是遇到很多人一直拒绝，然后那个拒绝的压力其实还是蛮可怕的这样，可是就会觉得说，就是传福音这件事情。有的时候好像我们一直逃避，就是找很多理由会去说哇，这件事情可能不适合我做，或者是有空再去做就好。可是
就是很多这些逃避的事情，反而会阻止我们把那个福音传出去，这样子。好，谢谢。我们请静慧，谢谢。好，我是静慧。我觉得在门徒训练里面，就是我一直学习到那个信心的功课。然后，我记得有一次就是我们在讨论的时候，然后我就讲说，那个圣经中间说那个信心要像那个一粒芥菜种，然后我就说，但是其实芥菜种还是很大，就是为什么不要说是那个灰尘一样大就可以了这样子？然后，但是其实是芥菜种，因为它长大的时候可以长出很大，就长成一棵很大的树这样子。那我觉得在这个门徒训练当中，我的就是信心是一次一次被建立。然后，特别印象深刻的是有一次我们的祷告，就是那一次的聚会只有祷告，然后只用了诗篇的23篇在祷告，然后在第一句话的时候，我就深深的被圣经提醒，然后跟感动。就是第一句就是耶和华是我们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对，然后那时候我就很被上帝的话提醒这样子，然后我就知道，因为一直以来很多事情我都一直靠自己的能力，然后或是能力不足，我就想要去装备自己，但是其实更多的是要信心的依靠神。对，这个是我印象最深刻的事情。好，谢谢金慧。最后请玉溪他所分享他最深刻的，他还有一些门徒训练过程里面的一些经历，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大家好，我是艺兴。然后我想要分享的是，就是也是跟刚刚前面玉芳他们讲的是发传单的经历。那其实，在一开始第一次出去发传单的时候，就是觉得超级可怕，就是很怕被拒绝。其实最主要就是很怕被拒绝。然后一开始出去的时候，我记得我有一次是跟金慧一组，然后我都会跟他说，这个迎面走过来这人一定不会拿，然后我就会这样说服自己，然后就不敢就是发给他这样。然后只要被拒绝一次，我就会就是要心理修复了很久，我就会经过了好多店，然后都不敢再发出第二次，然后一直到就是接着就是第二次、第三次，到上次劳动节我们去发更新周刊跟饮料的那一次，就到了那一次之后就觉得这件事情好像没有这么可怕，就是就算被拒绝了也没有关系，所以就是我那时候就是看到有人或者看到店就会很想要赶快就是冲过去就是发给他们。当然我们那时候也是一直疯狂被拒绝，但是就是在这一个经历的过程当中，是会觉得说一开始你觉得很害怕的事情，但是就是其实是有神在引导你，那你可以透过祷告去跟神说，就是你其实有点没有信心，有点害怕做这件事情，但就是神他其实会加添力量给我们，然后帮助就是我去完成这个我觉得看似很困难跟很害怕的事。那另外就是也是想要去跟大家分享，就是这一次参与门徒训练的一个就是算是起心动念。在一开始，因为我其实自己有一个习惯，就是我就觉得我要在就是该完成这件事情的时间才来做这件事。那这件事情这个习惯呢，其实有点被我带进信仰里面，就会变成说，我觉得我要在就是可能来教会的时间、或者灵修的时间、祷告时间才来去做，就是这件事情，就是才来去好像做一个基督徒生活中该做的这些工作。那在除了这些时间以外，我就会可能就会觉得说，这是我自己的时间，我要拿来做我其他的事情。那就是所以一开始在就是可能素兰姐问大家调查参加门徒训练的意愿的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当下的时候会想说，那这样就是要再多花另一个时段来去参加这样子的课程。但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当下，其实我没有犹豫太久，我就填了那个就是那个表单，就觉得那我们再来参加好了，就是感觉跟我之前的自己的习惯有点不太一样。但在这个课程当中，就是透过课本里面的课文，然后透过大家彼此的分享，就是我有逐渐的发现自己在这个生活上面可能有受到神的提醒，就是这样子去改变。就是其实我不是在
我应该要祷告时间才祷告，或是我应该来教会时间才到教会，或者我应该读圣经的时间才读圣经。就是其实是在生活的每一个时刻，都是应该是跟神是有很亲密、很亲近的关系。就是不管是我可能走在路上，或是我在做任何事情，不管是有遇到困难还是开心的事情，其实都是可以跟神祷告、跟神分享。那我觉得这是我在这个门徒训练的过程中，就是有被神提醒到的一件事，这样。谢谢。好，谢谢。好，我们可以邀请大家再给他们一个掌声，因为其实大家都很认识他们，其实他们都是很害羞、很内向的孩子。对，如果要他们出去到外面去跟陌生人去讲福音，他们心里他们最常用的字好可怕，这真的很可怕。对，就是表达他们心里的那种害怕，但是他们还是很勇敢，他们就接受了这个任务。他们虽然是战战兢兢，但他们还是愿意去做这样子。也从这里面，他们有不一样的成长，也经历上帝在他们身上的那个大能这样子。然后也很谢谢教会邀请我今天在这边有最后的一个在这边实习心得的一个分享，因为我今天已经是最后一天在中心教会的实习，然后我暑假的时候就要去嘉义另外一个教会去实习，所以我在这边去分享一下在这过去差不多1年，没到1年，对10个月的时间里面我在这边的学习跟一些的经历。我首先就是想很谢谢大家，就是我来到中心的教会，我最大的一个感觉就是一个被爱的感觉。对，因为我们教会就是一个小小的教会，但是里面却充满了爱。就像我来到这边，就感觉好像有很多爸爸妈妈的照顾大家都不单单是爱护其他的弟兄姐妹，也很爱护我这样，我觉得自己是一个外来的人，但是因为大家对我的那个关爱，让我没有觉得我是一个外来的人，而是像在这个大家庭里面的一份子这样子。所以中心教会给我是这最大的这个鼓励，也是最大的支持，就是大家的这份爱。对，另外就是我看到的是从教会的长老到弟兄姐妹都有一个很委身的一个服事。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教会是没有一个全时间的牧者在这边去牧养大家，但是大家也看到教会的那个日常的运作，我们不是一个停止没有运作的一个教会，而是我们中间或者我们周末也排了满满的这样的聚会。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安排里面，大家都看到是我们的长老们，他们其实不单单他们平常来到教会的服事，也是在周末的时候，在主日的里面都有很委身的这样的一个参与。所以我就看到教会可以这样继续去运作下去，就是长老们他们的委身，也不单单是长老们，我还看到的是每一个弟兄姐妹，他们也在其中有很委身的一个服事。因为我比较熟悉三马的年轻人，我举个例，找他们举个例，就我看到的是比如说有一个年轻人，他早上回来就在这边当司琴，当完司琴他又跑上去4楼当那个儿童主日学的老师，然后完了以后让他跑到3楼那个上团去要带领那个聚会这样子。就是我看到的是一个教会里面的一个小姐妹，她是怎么样去委身在里面去参与教会的服事。但因为我看到只是不应该不只是这样一位，只有她这样的委身，
应该是更多每一个弟兄姐妹也是这样的委身在教会的里面，这样子，对，所以这让我觉得很感动。另外就是虽然我周间没有来到这边教会，但我知道我们平常都有那个社区关怀站的服事。我有一次听到里面的老师，就是我们的姐妹的一个分享，她是这样讲的其实我刚开始被邀请在这个关怀站里面去教学的时候，我也不知道应该要怎么做这样子，然后就也是战战兢兢的，就一边做一边学，然后但是他就已经做了很多年，然后也吸引了很多这边的社区里面的人来到这个关怀站里面，进到教会里面。所以我觉得就是无论是从年轻的到我们比较成年的，我都看到大家在教会里面的那种委身。但我知道，其实像我们教会这样一个小小的教会，我们其实是每一个人都需要在教会里面有一个服事，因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参与都很重要，对。然后我另外一个比较深刻的经历就是我在那个青少年的服事里面，对我除了在沙马，我另外就是在青少年里面学青里面跟他们一起。对，大家都知道现在的年轻人他们都很困难，是有课业的压力，对家长都可能都需要他们要去补习班，需要把功课给补上这样子。所以在教会里面其实做学生的工作很困难。但我看到是我们的同工们他们都没有放弃要做好学生的工作，就我们都在不同的做不一样的尝试，都希望了解学生他们的需要，都希望把他们带到教会里面。所以最近也有新的尝试，就是要在学生的当中用一个教英文的方式来让他们更认识圣经这样。所以我看到是我们的领袖们，他们就是在困难里面就没有放弃，就是还是继续在努力的当中。然后最后我就想分享的是我在那个门徒训练的带领过程里面的一个经历。我觉得这是有上帝他自己的那个带领跟心意。因为我还没有来台湾以前，我在香港的时候，我就有一个跟这边的长老们跟沙马的一些他们的领袖们的一个面谈的机会。在我们那个线上的一个面谈的里面，我们已经提到那个门徒训练，所以我就看到其实这教会里面他们很希望新一代的青年人他们可以兴起，被上帝兴起，可以真的去做主自己的门徒。所以当我一来到教会，我们第一次见面讲的东西也是做门徒训练。所以就看到弟兄姐妹那种的渴慕，对，然后所以我也特别欣赏在刚才在大家面前去分享的这几位青年人，其实他们每个人不单单他们的工作很忙，他们教会的服事很忙，但是他们还愿意另外抽出一些时间。在过去他们也有分享，就是其实他们中间有功课要去做，就是上一次浸会也有分享，他其实平常在教书已经很忙，但是他还要抽出时间来跟上帝去建立了关系，但是他很享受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我很欣赏他们没有因为他们日常的忙碌就把上帝放在一边，而是他们邀请上帝进到他们的生活里面，跟他们一起。所以大家刚才最常听到的，在门徒训练他们那个最大的得着就是，我希望
可以跟上帝建立那个持续的个人的爱的关系。我希望可以不是3分钟热度，我可以跟神继续有好的关系。而我们是没有抄功课的哦，我们是每个人他们回去要写他们对这个门徒训练他将来的期待，也是他在过程里面的那个得着这样子。所以他们我知道啦，他们应该没有互相抄写那个功课，是他们真实的每个人的这样的一个渴望。也像那个上弟兄刚才所分享的，信仰不是一个宗教，就是不是我们看圣经里面我们可以做这些，我们不可以做这些，而是更重要的，我们信仰是我们跟上帝的关系，对，就是那个爱的关系。当我们去愿意邀请上帝进来跟我们建立这样一个爱的关系的时候，我们就会爱他，也会很自然的去爱我们身边不同的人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门徒训练的过程里面，我自己也有很多的提醒，也有很多的成长对，我也看到他们有愿意踏出那个他们的舒适圈，对，离开这个教会到外面去跟别人分享福音的这样的勇气，所以我是很感恩的。然后我觉得是这样的一个门徒训练是更重要的，不单单是他们可以持续的跟上帝建立关系，然后是可以有一个传承的。对，在我们课程最后的时间我们就有一个回顾，就是未来的时候你愿意怎么样继续去传承这个事情呢？我们有其中一位同学，他就勾了一个答案，就是他可以继续用这个，我们用那个材料是不再一样，一个材料是不再一样的一个门徒训练的材料，他愿意继续用那个不再一样的课程去开课这样子，然后我们每个人看到都为他鼓掌，对，他就成为了我们未来很可能可以继续开课的一个老师了。所以他是谁呢？我保持秘密，就不要给他太大的压力。但是我们几个是知道他是谁的。如果他到那时候他真的心里再有这样的感动，他愿意继续在教会里面可以去培育更多的人学习做主的门徒的话，所以我们就可以再去有这样的一个训练的过程。所以很感谢大家在这个过程里面对我的那个关爱跟包容。其实我不单单那个华语没有讲得很好，就是我还不会台语，但是大家都很接纳我，就是在其实台语我知道是大家很熟悉的语言，你们平常讲话都讲台语，但是看到我的时候，你们都会调整一下虽然在这里我要讲华语，要不然他就听不懂了这样子。所以从这样一个很小很小的一个动作上面就看到大家都很有一个爱心，所以就很感谢大家，谢谢。是啦，请留步，林某事，哪里来？咱多谢素兰以这段时间，伫咱教会的服侍，关注健康伊所在。我说，你还佫继续。咱咧颁发迄个门徒训练的证书，证明书咱敬会陈敬慧，汤敬慧，这么好，大家1、2、3。
欧任君，欧任君，对呀，天不发过来。洪义兴，好，好，来看这边1、2、3，好。严玉文，严玉文过来呢。啊，是你。哇，太厉害了！来，大家1、2、3、4，好，去。严义芳，来1、2、3，好。好，你们合照。合照一下。都出来合照一下，哇，来，苏兰姐，那个建辉，那个苏兰姐，一心，是当中，我说一次。一心，不，这个是一心在。你看，干啥？因为我这边的对。我是第一次看见有来地。就是要上来。好，我们上来吧。好，你们上去。好，可以。来1、2、3，来这一张啊，1、2、3，好。好，谢谢。这是咱的准备心来讲的。咱去年在银行的时。请咱徛伫咱来吟上营315首，吟诗刷咱请林牧师来甲咱教导。
愿主耶稣基督运会，天父上帝脚踏，以及圣神的上头，时时刻刻甲恁三甲一个，对即时起，直到永恒世代无尽。阿门。请坐。这是我来报告，咱先开咱的周报。我来报告几点。今仔日是素兰中学伫咱本会最后一个10月1日。暑假将要前往咧东港，应该是东石9月啦吼，是东港啦，东石吧，东石9月吼，事奉求上帝引带眷顾伊伫日后的牧会会当诚侪基督的精兵吼，咱是看伫迄个送恩吼，伫来甲咱教会来遮来正道，愿上帝引带伊过来吼，伫牧会的即个头前的路吼来引选，来压榨因。今仔日门徒训练吼5位成员会遮来分享。过来，咱来看去迄个7月初2，咱要调开中职会吼，请咱中职踴跃来参加。为7月初开始，咱即个社区即个关怀站吼，要放暑假1个月吼，8月初开学，请咱为了即个时间来祈祷。等者咱礼拜刷了吼，咱即个妇女甲妇女团体吼，要有一个台北市的即个美术馆的看日吼，欢迎大家当来参加吼。7到9月份的圣诞分担表已经伫后壁已经打出来吼。若讲有要变更，请咱来甲即个来甲民意讲吼，嘛通知研究了。即个7月份的中执是陈国义长老甲吴世军执事吼。过来咱体体交通部分吼，咱为着身体欠咱的兄弟吼，以及照顾伊的亲人，求助咱伫即个顶面来激励，也行过即个艰难的时刻。第二，咱也为着我本人甲我的家庭，以及陈德文、甲石错，个郑伟、陈怡安、郑怡安，甲吴木文今的家庭来祈祷。特别，咱也为着陈怡安吼，因为伊这待产中啦吼，咱特别为着伊的身体来健康来祈祷。好，咱佫接续吼，咱要来庆生会吼，咱请5月至6月即个寿星吼，咱请咱来头前迄个蔡长老要替咱来祝祷。我这看嘛是不要紧啊，是你来头前。有礼物啦。有礼物哦，来，这么生有礼，来先来头前，先来头前，5月请咱回来，来，你先来，好来。我这个，你拿一个拢摕哦，来吼，你若靠近来，好像出来拢摕来，难得哈，我们觉得素兰姐离开我们，上帝去祝她的前面的路程，但是伊要刚对刚给我讲台语啊哈，难得哈，来，咱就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愿主祝福互恁，祝你生日快乐，看大家的本领哦，看各位的本领哦，祝你生日快乐，来，祝你生日快乐，生日快乐，愿主祝福你，祝你生日快乐，大家来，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愿主。你都不会有那个内心的来，祝你生日快乐！马上你感谢你，第一生日日，
计算因的年。祝福你攀山跳高，完全随你上天，以后路站路处理稳定在他的地地。他的一生一世必有恩典与慈爱与他们同在，直到永永远远。求主你保守他们，照顾他们每一步的脚步。你计算因的日，互伊所经过日子，拢做上帝稳定，加上到地地。愿所有的祝福，愿祝你里面感到安尼祈祷，从最后所记的性命来求。阿门。来，生日来。哦，现在生日对我领，来，嘿，照相嘿。来，再来，一起看，来吧。来，你录来，来，你这一起，都起来，一起，来，来，情况下来，1、2、3，要进入，好，还有，来，还有，来，都来，来，你一起，你还记得？快点走了哈，我活了，上路对，来，我不是给了哦，来，过来，来啊，下来啊，来看家啊，哈，看小心，没关系，宽一点没有关系，照得到。来看这边，1、2、3，好。因为提供5次发影片吼，所以我今日咱是小组奖品，吼，小组奖品。啊，确定咱国语经要带咱去研究咱的文化知识吼。这是咱要来介绍今仔日吼3位伫咱中间的姊妹吼，第一位是汪丽芬吼，伊是双胞的。伊是风土记的选手，欢迎你吼，来到3个礼拜。第二位是杨宝妹吼，伊是香港传播会。第三位是汪舒雅吼，伊正是还搁咧读册啦吼，学生啊，有伫咱中间无？伊是恩师的朋友吼，欢迎你来到咱3个礼拜。咱接下吼来散会啊，来请安，互相请安，吼来行平安。平安，各位弟姊妹吼，咱这来做一个用餐前的祈祷，请咱安静吼，请咱安静1分钟。各位兄弟姊妹吼，请咱安静，咱即时要来做用餐的祈祷。因为上帝，阮感谢有你，伫今仔日的聚会，你得来活命的信息，互阮会当晓悟真理，互阮怎样来听厝边亲像家己。啊，你所示活命的话，互阮会当伫世间来用，互阮诚侪助力所看重的器具，
啊，这是我要用餐前，也愿意祝福阮所食一切。原来同心祈祷拢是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